大家好，老妖叔来了。这里是东京都民之城，老玩偶又会制服我，涉谷站走回家。下雨啊，雨神。这条路是青山通，直走就是涉谷站，沿路都是时尚的店铺。过红绿灯，跟着人群走进公益版。这条路的路名就是公益版。
涉谷站就在前面。喜欢的点赞、关注加评论，谢谢。老鸭说：“谢谢您的观看，再见。”